这支最大的特色就是我们的相机的部分。然后我们相机的部分其实提供了很多种的拍照模式。然后我这边可以给各位看一下，其实我们提供的最几种一个基本的模式如下，就是第一个就是智慧型拍照模式，这个就是可能最符合大部分人的使用的一个方法，就是你拿到了以后它就自动的拍照，然后我拍照我只要去随意对焦任何一个地方，例如说我是近拍，然后还是说怎么样，它这边会出现一个黄色的画面，黄色的画面之后它会告诉你说你现在在什么样的模式，告诉你可能像是拍文字，还是说你现在是在拍一般的场景，还是说在拍什么的地方，所以我们其实 大部分会去使用这种模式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微笑快门的模式，这个微笑快门的模式它其实它其实是让各位在拍照的时候，它只要侦测到这个人他今天是微笑的，他就会自动给他去做个拍摄下去。好，你看试看看这一位到底有没有拍呢？哎，有了，因为他笑了，他就拍了。所以，对，所以这是我们蛮有特色的一个微笑快门模式。然后再来第三个模式就是我们的一个智能全景拍照。然后我相信你之前就是大部分有使用过的一个智能拍照，就是那个 Panorama 像这种全景的拍照，它可能都是用三张图片把它衔接起来这种方式。而我们现在这个是用 Video 技术，你可能距离要拉长一点。你看，我现在我去选择了一个上下左右的方向。假设我现在选择右的一个方向，我可以这样子去拍。好，可以看一下，我们现在其实就已经完整的拍出了一张。我可以把刚刚那张图片给你看一下，你看我们这样子就已经完成了拍了一张将近270度、180到180度的一个全景的图片。你刚刚速度可以再提升，我们角度可以再拉更大一点。然后这个功能其实是还算蛮非常有特色的一个功能。然后再来，我们可以再看一个自拍。自拍这个功能其实蛮适合现在许多的自拍组在做。然后我们的强项在什么地方呢？我们今天希望你的脸把它定位在整个画面的上方，你就可以把这框往上拉。来 ，Daniel， 来帮忙一下。你看，当我们今天要自拍的时候，我不知道我脸到底有没有拍到。哎，只要脸在里面，过一会它就会自动拍了。好，对焦，好，它就已经拍下去了。所以这个其实可以让你自拍的时候，你确保你的脸至少在这个镜头里面，所以对自拍族其实是蛮好玩的一个功能。然后再来手持夜拍，我们刻意把手持夜拍把它放在这外面的原因，是因为大部分人在夜拍都做得不好，我们把这个部分拉了出来，让大家比较方便在做这个功能。然后再来就是 P 模式，我想说各位也非常熟悉，它就是比较适合稍微再专业一点点的朋友们。你今天想要去自己做很多不同的设定，例如说你想要调解析度，例如说你想要调整连拍，你要调整 EV、调整 ISO 等等，你都可以使用这个模式来做比较多的一个客制化的功能。然后再来就是，再来就是这边有一个场景的模式，这个场景的模式它其实就是提供了很多的一个 scene， 就是让各个不同的情况比较容易的拍摄。例如说，我们有博物馆，我们有一些花，有一些 baby， 因为 baby 可能比较闪光嘛，对，等等的模式我们都有设计。然后我这边 demo 直接 demo 最后一个，这个模式是我们的一个类似是大头贴的一个功能。我们大头贴的功能，我这边直接选一个，来 Daniel 脸借一下，你看我们可以直接这样子。好，这样子拍摄，其实这样就有一个大头贴的一个效果，所以这是其实是我们的一个特色。就是那个自拍那个。对，大头贴。然后再来就是说，我们有 geotagging， 就是说它可以把你现在的经纬度的坐标标到这里面，到时候你可能放到 Google Map 上面，它直接就告诉你啊，你现在在哪一条路上面拍的这张照片。然后这些功能，然后还有一个功能就是说，我们例如说我可以定位10秒钟后自拍。
排下去，十九、八、七、六，好，头抬起来哦，四、三、二、一、零。对，这是我们一个自拍的功能。所以基本上我们相机提供了这些这样的基本功能，然后当然我们也提供一个非常强的录影，然后我们可以从相机这个模式这边直接去点选。好，这边我们就已经直接进到录影的功能了。然后录影的功能，我们这边可以看一下，我们其实有的解析度有1280×720、640×480、320×240，然后我们预设是用这个 HD 的录影的效果，然后这个可以拍出一个非常高品质的 HD 的一个效果。然后我们在这边简单做了一个拍摄，做个示范。好，这个画面下有些问题。哦，因为现在电量有点低，所以刚刚在拍摄的情况有些小问题。对，所以我们其实这台相机最主要的功能就是这个相机跟这个 HD 的录影，所以请这个大概是这样子。